伊朗连环爆炸案还有后续，64枚炸弹，我们中国半月前的安检争议，太巧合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卢忠诚。前不久啊，伊朗按照惯例举行了关于被美国暗杀的传奇将领苏莱曼尼的纪念会，结果却发生了骇人听闻的连环爆炸案，平民伤亡无数。事后第一时间啊，由中东极端组织伊斯兰国发布公开视频进行了认领，可是随后啊，却由同样自称伊斯兰国的网络账号对外声称，所谓的认领视频是以色列用 AI 仿制而成的，完全是在嫁祸。这一时之间啊，也不知道究竟该相信谁了。这个事情也导致了这几天时间里啊，外界对于伊朗的这场恐怖袭击案议论纷纷，始终没有一个结论。而随着时间的推移啊，这个事件的后续调查更是令人触目惊心呢、这给我们中国也敲响了警钟。根据我国央视新闻的消息啊，伊朗发生连环爆炸案的科尔曼省的检察官在结束采访时透露，针对这次的恐怖袭击事件呢，有32名嫌疑人已经被抓捕了。通过一系列的追踪调查，目前在科尔曼省共搜出了16枚尚未被引爆的炸弹，而伊朗全国各地一共搜出了64枚潜藏的炸弹，也都是准备用到各地预备进行的苏莱曼尼纪念仪式上。这个事情呢，简单来说三点吧。第一，就是伊朗之前因为道德警察的事情，民间闹得很凶，但是基层治理上呢，还是有很大的漏洞的。这64枚炸弹的来源是一个必须要解决的问题，不然这次解决了，下一次还会发生。第二点，如此大规模的炸弹能被运到伊朗国内，那伊朗政府方面呢是难辞其咎，甚至于说啊，可能就是内部有人在提供便利，大开绿灯，这就涉及到了伊朗被渗透的问题。而在之前苏莱曼尼被暗杀的时候，我们就曾经提到过这个事情，伊朗是一个政教合一的国家，而底下有人不满这种体制，试图推翻它，这势必就给美西方集团的渗透创造了极大的空间。第三点，几个月被陷在加沙，以色列呢非常急切的希望美国能够下场为自己打开局面，这和美国不希望过多牵扯进中东战争的泥潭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某种程度上来说啊，伊朗的反击可能会引起更广泛的中东地缘政治博弈，对我们中国来说未尝不是一个好消息。事实上，今天我们聊伊朗爆炸案的后续，其实主要是想到了半个月之前，我国互联网上突然冒出了非常突兀的现象，那就是一大群人在大肆攻击我国在地铁、火车、航班等交通工具的安保措施，认为严格的检查耽误了自己的宝贵时间、珍贵的隐私，所以他们呼吁中国各地区省份放松、削弱安检措施。当时规模之大，连续多日在热榜上霸屏啊。而我们现在将目光放到伊朗这次连环爆炸案以及后续的那64枚尚未爆炸的潜藏的炸弹时，前段时间我们中国舆论场对安检措施的非议就显得异常的巧合了。每思及此，未尝不深感后怕。这才过去几年啊，昆明火车站的恐袭事件还历历在目呢，有些人就开始憋着坏了，而最后受伤害的还不是我们中国的老百姓吗？对于这一点，我们还是必须要警惕的。美西方集团的代言人一直在我们中国寻求突破口呢。好，我们本期的话题呢就聊到这里，感谢各位收看，下期再见。